懂我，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玩杂货部，我是部长73。那么今天来看的是假面骑士 SABA 于上周六正式发售的这款 DX Diago Speedy Wonderlight Book 这款 SABA 所使用的一个机车神奇书啊。那其实这一次呢，跟我之前上个视频当中有介绍的实际上是一样的。万代这一次对于这个机车的这个名字啊，这个玩梗其实玩的还是蛮溜的。这次的名字叫做 Diago Speedy。那这个 Diago Speedy 呢，它是把那个迪亚哥就 Diago 加后面这个速度Speedy 来形成了一个 Diago Speed 的这一个原创单词。但是它其实这个梗啊，其实是有一个来源的。那这个梗的来源呢，其实就是在日本有一家周刊社，它的名字叫做 Diago Stini。STINI Diago Stini 这一家周刊社虽然是一家周刊社但是它实际上贩卖的其实是一些是面向成人的一些怎么说收藏型玩具吧。比方说像现在正在那个好评接受预定的，比方说那个日产的Skyline 2000 GTR， 然后还有是之前8月8号正式创刊的一个钢铁侠马克3的一个合金玩具吧。它就是一个每次新创刊都会创立一个新的系列，然后以比方说因为它周刊嘛，所以它会以一个比方说整整100期，或者说整整一个80期的一个样子，然后通过每周那个读者来付这个钱，来最终通过100期的时间来完成拼搭成一个超巨大的一个合体，这怎么说成品模型吧。实际上它是一家这样子的一家周刊社。所以说我们看到现在的这个 Diago Speedy 呢，它的梗呢其实就叫 Diago Stini。所以说这次玩的这个梗还是玩得很溜的啊。然后 OK， 我们对于这个梗的解释就到这里，我们来看一下这次的包装。那包装正面的话呢，其实就是这一个机车的神奇书，以及变为机车形态，就是2个形态的一个正式的一个展示。反面的话，就这次的一个具体玩法，其实也没什么，一个正常的一个包装盒子。OK， 那我们把包装打开，看一下里面的具体表现究竟如何吧。那 OK， 现在拿在我手里的呢，就是本次的 SABA 变形机车 Diago Speedy Wonderlight Book。可以看到通体呢都是采用这种黑色橙心色来做的一个基础颜色。那另外呢，跟普通的神奇书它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区别。普通神奇书的话，它比方说它会对应像神兽、生物以及故事，它会有对应让你去插哪一个卡槽，它这边会有一个简单的一个标识，对不对？然后这次机车呢，因为毕竟是属于一个集成道具嘛。所以说它并不属于3大类啊，所以说你不管插那个驱动器哪一个槽位，其实都是 OK 的。其实严格意义上，其实你插哪个槽位，这个基本上神奇书这个也是没有区别，对不对啊？那首先是这样子一个区别。那另外呢，就是这一次的这个贴纸，那除了一个正面的一个机车，另外可以看到这下面还有一个就是把这个机车放在一个展示底座上的这一个图片啊。那这个呢，其实也是个 Diago Stini 的一个梗。那这个周刊杂志呢，比方说一位读者订阅了整整100期，然后这个周刊在最后一期呢，它会连同一个展示的，比方说一个展示盒，或者说就像这样子一个地台，它也是会送给你的。因为之后你完成了订阅100期之后，那你这个比方说成品模型，你肯定是已经拼搭完成了。然后给你一个这样子一个展示盒放在家里来做一个展示这个其实这个梗玩的其实也还是蛮到位的啊。所以这次万代对于这个机车还是比较用心的，突然有没有觉得OK， 我们来听一下这个音效啊。单体的话一共2种，你听完手。一个 Diago Speedy 和一个创刊啊，所以2种音效还是可以啊。那另外的话就是这样子一个故事页面展开一下，其实也不是故事页面了，我们把这个展开了之后，它还有另外一个音效，你听完说，哎呦，这个昭和广告风啊，这个音效简直，突然有一种非常怀念的这种感觉，有没有觉得？然后刚才把这个页面展开了，它是通过按下去下面这个按钮啊，我们把它展开了。来，我们再听一遍好了，这个音效部长特别喜欢。
美号特别加速啊，这个美号特别加速其实也是个梗，因为那个迪亚哥斯蒂他的创刊号呢，基本上都是基本上是每周的这个创刊号的特别价格。総看護特別価格，然后这边的话是毎号特別加速，每号特别加速，然后它那个是创刊特别价格，这一个还是玩的还是蛮溜的啊。那在展开之后呢，这边其实也是带写了一些骑士的一些文字啊。这边的话就应该其实也写，应该也是骑士序文啊，脚本，这边写的话也是序文，这边的话应该是不会有任何区别的。然后另外的话就是对于这次机车，通过这种贴纸来进行一个对于机车的部分机械结构的一个还原啊，像是轮胎啊一些部分的引擎机械结构应该是，然后我们就顺便我们就直接把这个来进行变形成机车啊，这个直接也非常简单啊，我们把上面这部分就直接把它展开，可以看到，然后它后面的这一部分书页呢展开到后面，它这部分有一个凸起。对应这边的这个凹槽，我们把它安进去，这样子的话就会形成一个非常紧的一个固定了。然后后轮把它也是这样展开，展开之后，这个后面这个位置坐垫把它往上一抬，然后把这个机车前半部分这个剑刃啊，把它向上这么一抬起，车把手把它转过来。这样子的话就形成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拼搭了，这就完成了。然后刚才呢拿来固定书页用的这一个杆子呢，这次就起到了一个固定机车的一个作用。可以看到固定的还是蛮好的。然后这个轮胎其实也是可以自由转动的，这个没问题啊，可以看到。所以说可以在家里可以非常好愉快的一个把玩啊，可以看到，对吧？然后机车整体的造型采用的是这种金属红的一个涂装，包括这个雾面银的这个涂装，其实还是蛮漂亮的啊，来装饰这一个机械这个结构。另外像是前面这个避震器部分还用了一部分金属色涂装，还行可以啊。当然这个背面的话当然是没法看，因为毕竟是一个书页嘛，但是相反，他刚才把这些贴纸这部分的这个点缀啊放到后面之后，其实相对来说其实还可以啊，稍微对这个背后其实还是稍微做了一点点缀。倒也不至于全部都是一面漆黑，对不对？那音效的话呢，刚才被我已经误按到了啊，应该通过把这个按钮按下去，我们来听一下。刚才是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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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对不对？然后第二种行驶音。Diago Speedy，应该就是循环这3种，应该是。这样子。那然后呢，这一台机车它的尺寸呢是可以和之前已经发售的这个 RKF 版的假面骑士 C 把其实是可以进行一个齐成的，它尺寸其实正好，我们可以把这个 C 把就直接把它搭上这一个机车，然后把这个把手通过和这个手进行一个连接，可以看到其实可以正常的来通过让这个骑士来正常那个搭载在这个机车上来，可以看到还是蛮帅的。然后通过来调整这个雷达的这个不同的姿势，可以还原可以在机车上的各种 pose 啊，其实还是可以非常好的有一个还原的，这个其实还是蛮帅的。那基本上这一个机车的神奇书呢，基本上如果在家展示的话，如果你是有这 RKF 手办的话，那部长个人建议其实就是这样子，摆在家里做一个展示，其实还是蛮好的，特别漂亮。OK， 那我们就直接来把这一个书，我们把它变回去，来进行一个和那个驱动器的一个连段，其实这个也蛮简单的。我们把这个前半部分再把它回弹一下，然后车把手变回去，然后后面部分回弹收纳，然后这一部分把它解开之后，它好最后在收纳瞬间，它还有一个引擎休刊的这个音效啊，这个音效其实还是蛮好的。OK， 我们来和圣剑驱动器进行一下联动。那首先是这一本机车神奇书的一个单体游玩啊，那剧中的话，那个 C 把是插在3槽位的，那我们今天也插一下3槽位，好吧？它刚才那个装载音，它是从这把剑当中发出来的，并不是从这本书当中发出来的。なるほど。
哦，这一次音效就不是从剑当中发出来的，这次音效完全就是从这本书当中发出来的。哦，这样子的啊，哎，那必杀呢？哦，必杀倒还是实的。なるほど。引擎修刊，那如果说对于读取位置的一个读取呢？啊，这也是认的。なるほど。原来如此。我们接下去来试一下和勇气之龙的一个联动吧。OK， 一草尾，3草。哦，勇气之龙的音效就完全被无视掉了，就只有这个机车音效啊。必杀呢？必杀是认的，只不过说在启动音效上的话，它会完全把之前的这一本书的音效给完全忽视掉。那也就是说，我们比方说把这个火焰剑变成烈水剑，水势剑，我看一下，换成流水剑，对。那也就是说，我当中随便插大本书其实都无所谓的。なるほど。他并不会把之前的插的任何神奇书，他这个其实名字都会无视掉，就直接就只有一个机车变声音啊。原来如此，还行啊。但因为是机车嘛，所以它这个图案呢，其实并不会和其他神奇书所产生任何连组。なるほど，原来如此。OK， 我们再来和这个土豪剑进行一下联动啊，我们装一下。なるほど。这把机车变这个尺寸太大了，它无法和这个土豪剑进行一下联动可以看这边的话是完全贴不上去的。那也就是说，必杀的话应该也，它必杀也发不进去必杀的这读取的话也不行，因为它会和这边这个橙色的这个部件，这边会产生一个干涉なるほど，是没法和土豪剑进行联动了。这个万代鬼才好吧。那 OK， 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一个主要内容了。今天介绍是假面骑士 Saber 所使用的 DX 变形机车 Diago Speedy Wanda Lightbook。那一阵把玩下来的话，部长觉得这个音效的话，其实还是蛮带劲的，应该是发售到为止所有的神奇书里面，这音效部长是最喜欢的一个。但是呢，这是因为碍于这个尺寸关系，另外还有应该说是这个音效设计结构它是在插入神奇书之后是无法和其他的这个书
所产生一个连组，它是第一是没法产生连组，然后第二的话，它在拔刀变身情况下，它是会无视之前你插任何一本书的。那另外呢，也是无法和土豪剑进行一下联动的。不过这个大大小小这个毛病倒也不碍于这一个机车和这 RKF 这个手办在家里做一个进行一个展示可以看到，其实基本上在家里做摆设的话，不然还是觉得和 RKF 这个手办。基本上摆在家里做一个展示的话，基本上这个样子就够了。其实还是蛮帅的，瑕不掩瑜啊，毕竟还是，对吧 ？OK， 那感兴趣的小伙伴记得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并记得点赞、投币、分享支持。我是部长奇才，下期节目再见，拜拜。Diago Speedy